结束了和侦探社老板的通话，宁天磊才走向自己的车子，开车离开了。姐姐是回了悠悠山庄，宁天磊也跟着过去。他的车子刚停在山庄的停车场上，就听到了外甥那熟悉的叫喊声：“舅舅，舅舅！”听到外甥那清脆的叫喊声，宁天磊的心情一下子就好了不少。他下车，刚关上车门，乐乐已经冲过来，一把搂抱住他的一条腿：“舅舅，你终于来了，我可想你了，你想我吗？”乐乐扬起小脸问着宁天磊。宁天磊弯腰抱起了乐乐，笑道：“舅舅怎么可能不想乐乐呀？舅舅可想乐乐了，这不，舅舅今天有空就过来看乐乐了。”“真的吗？那舅舅今天能陪我玩吗？”“当然可以，走吧，咱们先回屋里去。”“你爸妈回来了吧？”“回来了，在屋里。”宁天磊抱着小外甥往中心主屋走去，很快看到了一班小男孩从屋里跑出来，看样子是要去哪里玩。看到他后，带头的2个大男孩先停下来，其他人也跟着停下。“宁叔叔！”洋洋礼貌地叫了一声叔叔。“宁叔叔，下午好。”龙婷也跟着问好。后面的那些小家伙陆陆续续向宁天磊问好。宁天磊抱着外甥走过去，先是拍了拍洋洋的肩膀，笑道：“一段时间不见，洋洋又长高了不少，现在是个少年了。”洋洋笑：“宁叔叔，你们不是经常说小孩子大得很快的吗？他都是初中生了。”“是呀，你们小孩子长得快，我们就越来越老了。”“宁叔叔，你还年轻得很，哪里老了？你要是说老，那我爸妈他们岂不是更老？”宁天磊笑：“咱们洋洋还是那么能说会道。”他又看向龙婷，对龙婷他就不熟悉，只知道这位是 A 世军家大少爷的养子，洋洋的发小，从小一起玩到大，相隔几百公里也隔绝不了他们的友情。“宝宝，你们准备去哪里玩？”“到山脚下去抓鱼。太奶奶现在山脚下串门，爸妈同意我们下山玩。”战牧尘回答着宁天磊的问话。宁天磊哦了一声，然后问着外甥：“乐乐，你要跟哥哥们一起去玩吗？”“要。”刚刚还说很想舅舅的乐乐，立即就挣扎着下地，不想跟舅舅进屋了。他跟着一班哥哥们跑开。宁天磊扭头看着一班小孩子跑远的身影，大声叮嘱了几句，眼底却有着羡慕。他外甥这些人是真的好命，有这么多的兄弟，而且都很亲近，玩得很好。虽说偶尔也会有矛盾，很快就能和好。怪不得战家的兄弟感情那么好，都是从小培养出来的呀。他小时候就没有好朋友，后来被父母送到封闭式的学校，他才慢慢结交到朋友。但是那些朋友在后面跟他渐行渐远了，是知道他父母入狱后，以前的同学朋友都很少跟他来往。他知道人家是嫌弃他父母是犯人，大学的好友在毕业后来往的也少，只有李诺与他一直保持着友好的来往，那是他喜欢的女孩子，他就没有嫌弃他的原生家庭不好。不知道他的父母会不会嫌弃。敛回了视线，宁天磊往屋里走去。杨成、战维的车子又停在了蓝氏集团的门口，他买了一束花放在副驾驶座上，还有一套他刚从珠宝店买回来的珠宝，打算等会儿一起送给蓝若若的。蓝若若虽然还没有接受他的感情，但不妨碍他对他展开追求。2个人都被传过绯闻了，战维干脆就坐实2个人是有意的。蓝若若对他也并非无情，只是因为2人是生意上的死对头，他才不接受他的感情。看看时间，蓝若若快下班了。这个时候又来了一辆车，那辆车径直开到公司门口。值班的保安看到那辆车，赶紧打开了公司大门，让那辆车进去。战维想开车进去也是可以的，蓝氏集团的值班保安不敢拦他，都知道这位也不好惹。但战维没有进去，他就在外面等着，除非蓝若若主动叫他进去。
他觉得这样更显得他有诚心，也是让更多的人知道他在追求蓝若若。若是他一来了，蓝氏集团就进公司，外面的人哪里知道杨泰的老总追求他的死对头呀？等到那辆车驶进去了，战维才想起来那辆车的车牌号码是张成的，张成可是他的情敌啊。战维不淡定了，不管张成过来是谈生意还是约蓝若若吃饭，他都要跟进去弄清楚。在公司门口等了10几分钟的战七少立即开车，值班保安一看，得了，这位爷也要进公司了，他赶紧又打开公司大门，让战七少开车进去。蓝氏集团里面有好几个停车场，有一个是访客专用的停车场。战维为了抢在张成之前进入办公大厦，他开着车直接到办公大厦门口，在那里停了车，然后他抱着花束，拿着他买来的那套珠宝，下了车往办公大厦门口一站，俊脸上扬着笑意，看着渐行渐近的张成。张成亦是一身西装，显得风度翩翩的，如果不与战维相比，张少算得上是个美男子的。见到战维时，张成有点意外，又不太意外。早在那次宴会，他就知道战维是喜欢若若的了。若若对战维也不是无动于衷，他就退了出来。本来他和蓝若若也还没有培养到感情，不过是大家都还单着，又曾经相亲过，双方的家长挺满意的，两个人才想着重新试一下。如今是不用尝试了。张成认输，他抢不过战维的，主要是蓝若若对他没有那种感情。蓝若若看战维的眼神都不一样。张少，战维笑眯眯的开口，张成也笑，战总这是什么意思？这里可是蓝氏集团，你们杨泰的死对头呢。张成刻意提醒战维，他和蓝若若是生意上的死对头。战维说道，我已经下班了。张成挑眉，战维继续说道，我下了班就不谈工作，出现在这里当然是想请我喜欢的姑娘共进晚餐，这是私人感情，是私事，与公事无关。张少这个时候过来做什么？谈生意太晚，也是想请若若吃饭的。张成说道，不行吗？我和若若是相过亲的。这一点让战维最酸，他都没有和蓝若若相过亲，他跟好几位富家公子都相过亲，还好他眼光高，看不上那些富家公子。当初他和张成相亲时，战维是知道的，不过那时候他还没有看清自己的心，不知道自己喜欢了蓝若若。听到蓝若若和张成相亲时，他私底下说了几句话，说蓝若若脾气不好，性格强势，张成受不了他的，两个人相亲肯定不会有好结果。还真让他说中了，两个人相亲后并没有好结果，没有后续。没想到前段时间两个人又开始走动了，张成还是蓝若若公开的男伴，一起出席宴会的，被杨城上流社会的人认为他们俩是一对儿，两家长辈也有结亲的意思。战维看清自己对蓝若若的心思后，开始是张成为情敌，在宴会上得知蓝若若喝醉酒就会调戏男人，他不顾张成才是蓝若若的男伴，也不顾他和蓝若若是大家眼里的死对头，从张成那里抢走蓝若若，送蓝若若回家，才引发了一连串后续的事。你们俩相过亲又如何？若若还亲过我，抱过我，我们俩有过亲密接触了。他是个负责任的人，说会对我负责任的。这些话战维说得很小声，只让张成听见，不让其他人听了去，维护一下蓝若若的尊严。事实上，蓝若若喝醉酒调戏了死对头，被死对头赖上了，要求他负责任的事早就传遍了阳城。张成看着战维，半晌，他说了句，战总的脸皮是真够厚的，追妻就要脸皮厚，不要脸那种。他还要脸，是不是代表他追妻困呢？不是说若若给你当媒婆，给你介绍女朋友吗？你这是追起媒婆来了。张成忍不住刺了战维两句。战维笑，若若介绍的女孩子。
我觉得不适合我，还是若若更适合我一点。所以我今天过来就是跟若若说的，以后只要一起吃饭就行，不用再给我介绍女朋友了。蓝若若介绍的都是蓝氏集团的女职员，而且都是见过她一次就对她一见钟情的新员工。她知道蓝若若这样安排的用意，那些与她相过亲的新员工，相亲失败后觉得无法在蓝氏集团待下去，辞职离开蓝氏集团。对蓝氏集团来说损失不大，战维在蓝若若的安排下，也就和2、3个女职员相过了亲。那几个相亲对象都是聪明人，一看吃饭的时候，战维对蓝若若的体贴入微，就知道战维真正喜欢的是蓝若若。他们的蓝副总，他们都承认蓝副总和战总是真的很般配，郎才女配，地位相当。虽说战总是外地来阳城打工的，但人家几年时间就成了阳城的新贵，可见是个厉害的。战维的真实身份外界并不知道，他又不喜欢招摇。蓝若若清楚了，不过也没有往外说，这是战维的私事，他嘴那么多做什么？他不说，他就不说。张成好笑地说道，战总喜欢的是若若，直接就说喜欢他，何必绕那么多弯弯道道？我说了呀，我现在不绕弯道。战维举了举自己买的花束和礼物，正在行动中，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请张少喝杯喜酒。张成忽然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战总加油，我们都等着喝你的喜酒呢。不过你们俩是出了名的死对头，横在你们中间的问题太大了，战总怕是不好解决，要不战总将你在阳泰站的股份都转卖给我如何？张少怎么不将你张氏的股份转卖给我呢？我收购得起张氏的。张成笑，逗你的，我相信战总能解决问题的。走吧，我们一起进去。他率先往里走，战维立即跟上。张少，这是与我公平竞争。张成偏头看了他2眼，承认地道，我不是战总的对手，识趣的很，不会和战总争的。我来蓝氏集团又不是一定要找若若，我来见蓝东晓不行吗？战维笑，当然可以。原来是找他未来大舅哥的，还好不是跟他抢蓝若若的。2个人一起坐着电梯上楼，战维在蓝若若办公室所在的楼层出了电梯，张成则坐着电梯直上顶楼。蓝东晓的总裁办公室位于顶楼，蓝老的董事长办公室也在顶楼。蓝东晓兄妹俩能干，蓝老这个董事长已经很少回公司了，公司的大小事情都交给年轻人去做。他老人家处于半退休状态，也想像儿子儿媳妇那样，闲了就出去逛逛，跟老友们下下棋，钓钓鱼，过普通老人家会过的日子，休闲得很。不过他的老友们很多也还在为家族生意操心，并不是所有人家里的儿孙都像他的儿孙这般有能力的。多少豪门大族里的接班人，真正接班后将公司搞得一团糟，接连亏损的，逼得退休的老一辈不得不重新出山，力挽狂澜。总不能看着自己打下的江山被年轻一辈败光吧？有些接班人能力过得去，勉强能守成吧，不敢激进。但在现在这个大环境下，很多保守企业都寻求转型，不转型根本生存不下去，往往也是对接班人的一大挑战。就是蓝氏集团的接班人能力算很好的了，有时候也会亏损呢。做生意嘛，没有人能保证自己一直赚钱的，总会有亏的时候，平常心对待，遇到困难时想办法解决就行。电梯上到了顶楼，张成走出电梯，蓝东晓的秘书看到他，恭敬地问好：“你们蓝总在吧？”“在呢，等着张总了。”秘书领着张成走到总裁办公室门口，替张成敲了门，得到蓝东晓的允许，才带着张成推门而入。给张成倒了水后，秘书才从总裁办公室里出来。“你迟到了10分钟。”蓝东晓抬起左手，他左手戴着只腕表，
张成端起那杯水，喝了几口，放下杯子后答道：“遇上你未来的妹夫，他视我为情敌，拦了我一下，就迟到了10分钟。